音乐部分，啊，我们介绍音乐部分。音乐部分你要到你的 YouTube， 各位同学，你应该会有 YouTube 的平台，对不对？你自己有一个 YouTube 的账号，然后这边会有一个 YouTube 工作室，啊 ，YouTube 工作室，然后这边有音效库，音效库。那我们会从音效库来做选取，那所以首先请同学连接到音效库。那你可以用传统的音效版面，因为这个新的版面的话，有时候我们在做搜寻比较麻烦一点点，所以用传统好。传统这边有做分类，待会比较能挑到我们要的音乐，那音效跟音乐不太一样。这两个不太一样，它是有些是效果音乐，可是我们要的是音乐，不是音效，所以请同学大概进入到自己的 YouTube 工作室，然后选择左下有一个音效库，音效部分你要选择适合你情节的音乐。不是随便找一首歌丢进去就好，这是重点，因为只要音乐不搭嘎，有所偏差你的整个影片就怎么讲，感觉就失去了效果。好，然后因为我们这边没有广播嘛。所以我只能用耳机听。那我会建议同学在类型的选择上，当然你不用每一个都去挑选，不用每个挑选，比如说你希望它是有一个氛围的或气氛的，当然这个不适合古典，也不适合儿童。那流行可以嘛？乡村好像有点怪怪的那如果你不想从类型找，你可以从这边，这边，它应该是一种欢乐或者浪漫，总不会是悲伤吧？或者开心也可以，开心，那他就会去找，找，当然它是有流行性的那当然你就可以听看看，当然我听得到，你听不到。每一个音乐的效果不太一样，你自己去选，比如说我第一个我要，那当然你可以直接可以下载。那这个是 Google 提供的Google 提供。看一下，其实还蛮难听的。这个还 OK， 好，这个好了，好。我个人觉得 OK 了那当然你就把这个打开来。基本上我现在还没跟同学讲到管理部分好，那记得把音乐你要拖到你的媒体池来，拖进来，那把它放到音轨上面，当然，这个如果经过了剪辑，这个长度应该是 OK 的，那有一个地方，我们待会再讲，请你先找音乐，我要把这个音轨的音乐降低，保留这个音乐，也就是说这个音轨比较大声，这个音轨比较小声，我们再一个一个调，而是整个音轨去调整，当然这边呢，你可以从调音器。这是比较简易版的，这个是 A1 对不对？这是 A1，那你就从 A1 在这边，你往下降，现在-4，一个-6、-7都可以，那整个音轨它的声音就会下降，-6，-6分贝到-7分贝。那音轨在哪里？
这一条。那 M1 呢 ？M1 是整个下降，好，所以你可以选择一条就下降。那当然你要用耳机听看看，这个声音适不适合，好，声音适不适合，好，那声音就大概到这部分哈。